在哪里？怎么了？陆老师，我漂亮吗？说这个干嘛？别蹲着了，我带你回家。不回家，我没有家。陆老师，你带我走吧。我带你去哪儿啊？去哪儿都行。去你家。去我家干什么？你喜欢我吗？安晨晨同学，我是你的班主任啊。你不觉得我很女人吗？你不觉得我很漂亮吗？是，你是挺漂亮的。那你就带我走。你想干什么东西？安晨晨同学，你没事吧？你不要我，有的是人要我。安晨晨，你想干什么啊？你们不都这样吗？你们以为给我钱就是对我好了吗？我有的是钱。你父母呢？你别跟我提他们，他们从来就只知道挣钱，从来就没有关心过我。钱才是他们的女儿。在这待着别动。
我警告你啊，可别胡来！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我叫你来呢，一不是要你的钱，二不想让你干什么，我就是想跟你谈谈。谈什么？纯纯，你们都很忙，可是你们想过没有？等你们什么都有，钱多到花不完的时候，自己却失去了自己最宝贵的东西。小白，我们走。纯纯。